山。巴克队长呼叫深海章鱼实验室。达西西，能收到吗？听得很清楚，队长。你那里一切顺利吧？我们的海震追踪仪显示，海底震动的情况非常危险。我也看到了。看来要发生一次大规模火山喷发了。为了安全起见，你和谢灵通就一起待在章鱼实验室吧。明白，队长。通话结束。谢灵通，收到请回答。我们收到了海震警报，海床要开始摇晃了。这里看起来非常平静，而且这里有许多不可思议的生物，还有这些泥火山也非常吸引人。打扰一下，先生，您请稍等一下，我在和我的朋友达西西通话。好的，抱歉，我只是觉得您应该看看那边啊。谢灵通，你必须立刻返回章鱼实验室，快！可我才刚开始工作啊！请看身后，那边有一座巨大的有什么东西？泥火山！谢灵通，立刻撤离！我在努力，不过泥火山给我添了不少乱，还有嗡隆隆的声音，好像马上就要……别担心，植物鱼机器人，我们能应对得了。启动章鱼警报！达西西，下面发生了什么事情？队长，一座泥火山刚才喷发了，章鱼实验室被埋在了泥浆里。谢灵通现在还在外面。喂，有人能收到吗？谢灵通，你受伤了吗？没有，只是被埋住了，脏兮兮的，而且不知道现在在哪儿。你自己能爬出来吗，伙计？恐怕不行。别担心，谢灵通，你原地待命，我们马上来救你。很好，达西西，我们随时待命，准备前去支援。好的，队长。突突突，备好登陆鱼艇，以防万一。好的，待命。现在咱们来挖个隧道吧。谢灵通，你能收到吗？勉强能收到，达西西。我被埋在其中一座泥火山的附近了。我正朝那边前进，只是没办法确定你的具体位置。可能是这些泥浆干扰了无线电通话的信号。现在清楚一点了，我离你越近，无线电信号就越强，这样我就能找到你。那我们得一直说话才行。你叫我的名字，我叫你的名字。达西西，谢灵通，达西西，谢灵通，达西西，谢灵通，达西西。你的声音现在非常清楚，不过你在哪儿呀？我的后背靠在一堵泥墙上。我也是。哦，等一下，往后退，我要挖回来了。达西西，你找到我了！快上来，我带你回家去。那我怎么办？谁带我回家去？哦，这泥浆真是太冷了。我的妈呀！我居然没发现你在这里。妈，谁是你妈妈？我是一只庞贝蠕虫。真有趣，我还从来没有见过庞贝蠕虫呢。其实我们不经常外出，我们喜欢宅在家里。可惜我的家被泥火山给摧毁了。看来他需要一些帮助。我们得快点，另一座泥火山马上就要喷发了。你能告诉我们你之前的家是什么样的吗？也许我们能帮你找个新家。我的家在非常舒适的地方，不要这些又脏又冷的泥巴。能用一下吗？我大概知道他喜欢什么地方了。真的吗？我找到了一个非常温暖的地方，而且离这里不远。那边，在泥浆的上方。坐稳了。去那边，达西西，往山脊那边去。好的。对
热泉喷口。欢迎你们来，大家一起来蒸桑拿吧。啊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啊，温暖又舒适。还不错吧？水质很好，温度也正合适。谢谢了，这地方真棒。不用这么客气。时间也刚刚好，看来下一次泥浆喷发会更强烈。不过你们在这些热泉喷口附近应该会很安全。谢灵通，我们走。等等，我不喜欢这里，我的脑袋感觉非常的热呀。我还以为你喜欢高温呢。这些庞贝蠕虫真难伺候，一会儿喜欢热，一会儿喜欢冷，谁知道他们到底喜欢什么？我有什么办法？我的脑袋有他自己的想法，他就是受不了这里的高温。我要离开这。别担心，我知道一个更好的地方，舒适又凉爽，很多蠕虫都住在那里。好吧，我们就去那里吧。不过我们真的要快一点了。这片海床怎么样？够凉爽吧？感觉好多了。太棒了！谢灵通，我们得赶紧撤退了。再见了，小蠕虫，好好享受你的新家。等等，可是我的尾巴太冷了。我真是搞不懂，你到底想要热的地方还是凉的地方呀？都要，我需要一个可以让我的尾巴热、脑袋凉的地方。一个又热又凉的地方。等一下，我知道一个地方，往回走吧，达西西，热泉喷口的方向。更大的泥火山随时可能喷发，我们的处境非常危险。谢灵通，别担心，达西西，往前开吧。又来一个！怎么？他们又回来了？庞贝蠕虫，一会儿要热的，一会儿要冷的。这地方不是已经来过了吗？没错，但是刚才我们是在海床上，这一次我们到喷口上去，喷口喷出滚烫的水，在那里和冰冷的海水汇合。没错，这样你就可以尾巴热，脑袋凉了。这听起来才像是我的理想家园。你确定是这里吗，谢灵通？这里的水温非常的高。你说的没错，这里看起来确实是个不毛之地。你说什么呢？这地方简直棒极了！快找个管子，跟我们一起狂欢吧！庞贝蠕虫，这里到处都是。这里太完美了！现在我的尾巴温暖又舒适，而我的脑袋凉爽又舒服。你们早就应该带我来这里。太神奇了，我还从没见过像你这样的生物，既喜欢热又喜欢冷。抱歉，打断一下，我们必须立刻返回章鱼实验室，泥火山马上就要喷发了。再见。再见了，小蠕虫。糟糕，你们快走吧！我们马上就要到了。看来我们又被埋住了。得花好几天才能找到出路呢。有东西抓住我了！有东西抓住我了！是巴克队长。队长，我收到泥火山再次喷发的信号，就赶过来了。可你是怎么找到我们的呢？这么说吧，蠕虫告诉我的。我觉得我一个人情，现在能把我送回家去了吧？这里又热又冷的，我1分钟也待不下去了。再见。再见了，小蠕虫。感觉真爽啊！今天表现得不错，你们的小伙伴似乎对他们的新家很满意。我感同身受，我也想赶紧回章鱼实验室，舒舒服服的睡上一觉了。我也是，不过得先来一杯冰镇海藻汁。还是先洗个热水澡吧。现在的年轻人呢，一会儿要热的，一会儿要冷的，真搞不懂他们想要什么。